Hello， 大家好啊！纸上谈车呀，实在谈够了啊，画的太累了，不要画了啊。所以呢，开一个全新的系列，我给它取名叫“板上赌马”啊。它干什么的呢？就是来帮助大家了解汽车中的各种故障码啊。初步的定位呢，就面向那些不是汽修行业的，不是干这一行，但是对这个故障码有兴趣或者是有需要的朋友。所以内容的深浅的话，还需要大家给我更多的反馈啊，比如说哪些地方应该着重讲，哪些地方应该简略的讲啊。那么今天咱们先来讲的什么呢？其实就是绝大部分人都知道的发动机失火啊，听起来好像很吓人，失火了啊，也有叫缺缸的。那么如果你的发动机这故障灯亮了的话啊，然后你去读故障码，假设有故障码的话，那么就是这几个啊，其中第一个0300它特殊一点啊，是多缸或者是随机失火。那么剩下这几个呢，它以哪个030，然后以哪个数字结尾，它就是代表哪一缸在失火。说这个发动机它怎么知道哪一缸它就失火或者是没动力的呢？啊，其实也挺简单啊。大家以这个4缸发动机为例的话，这是一个曲轴嘛，在曲轴的一头啊、一端啊，它会有一个曲轴位置传感器啊。你曲轴这么运行起来一转的话，它就知道你的曲轴转速是多少，它也能知道你曲轴转到具体哪个位置了啊，具体哪个位置对应的是哪一个缸在发力，它全知道。那么如果说这现在4缸中有一个缸现在失火了啊，也就是说它发不出力了嘛，它缺缸了，那么电脑信号啊就可以通过这个曲轴位置传感器啊，它知道比如说现在你1缸应该往下受力，砰一下出力的时候，应该轮到你出力了，结果这个时候发现这个曲轴速度突然一下有个非常大的变化，它能感觉到你没出力啊，是靠惯性这么悠过去的，那就知道第1缸失火了啊。同样的道理，这几缸都是这么来判断。好，那你知道了哪一缸在失火啊？你知道了这个故障码以后，咱们接下来说一说造成失火一般有几个因素啊。最直观的应该分几个大类，其实也很好理解啊。你要烧着一把火，你首先得有点火的，有打火机吧，对不对？要不然你不能靠太阳把它晒着了。第一是要有火啊，第二是肯定得要有燃料，也就是有汽油啊。第三呢，你得有空气，对不对？这几个你必须都得有，缺了哪个它都能失火啊。还有比如说你这缸里面的缸压不够了，对吧？缸压不够了，那也不行，点不着火。还有一种情况，你的正时错了啊，这个里面正时还包括点火正时和气门正时啊，就你在关键的时刻得点着它，你点早了点晚了都不行。那么这几样总共5个大类啊，少了谁这个火都点不起来。而这5个大类中每一个小类其实还分很多啊，还有分很多细的一个分支啊。比如说我们说没有火这种情况，它很可能是这个火花塞不好啊，它点不着火了。也有可能火花塞是好的，只不过是这一个给火花塞供电的这个高压包啊，高压包坏了啊，没有高压电过来，它怎么点火呢？啊，这也有可能啊。当然也有可能这个高压包是好的啊，我电脑版给这个高压包给它一个信号，这个线路出了问题，它也有可能点不着火啊。也可能线路是好的，只不过是最后这个 PCU 也就是这个行车电脑，它出了问题，它不发出信号了，那也有可能导致点不着火。那这还只是点不着火啊，其中分的几个分支。那么接着再说这个油路啊，也就是汽油啊，它很有可能，比如说咱们以气管喷射为例啊，就这个缸内直喷的我就没画，道理是一样的啊，也有可能就是你这个喷油嘴堵住了，或者喷太多或者喷太少，喷油嘴的问题导致它点不着火。那也有可能喷油嘴是好的呀，是我控制喷油嘴的电路或者电脑板出现了问题啊，导致它喷油不对了，那也会出问题。如果这2个都没有问题，那就是一个油压可能出现问题啊，可能你从后面的油箱里面输油过来的时候，油压就存在问题，那这个油路也会存在问题，点不着火。那这2个大类排除以后，还有一个是空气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进气管路里面有没有哪里堵塞或者是泄漏，特别是空滤和软管的部分。如果没有异常的话呢，就需要检查进气最开始的时候有一个 MAP sensor， 也就是空气流量传感器，或者在气管上面有一个 MAP sensor 啊 ，MAP 啊，就是气管绝对压力传感器啊，可能是这2个监测空气流量的传感器出了问题，那么它进气啊，实际进气和电脑以为的进气不一样，也可能导致失火。那么再接下来就是缸压啊，也就是这个燃烧室内部，你得 hold 住这个缸压，你这缸压从哪里漏掉了，缸压不够啊，那你肯定也点不着火。那缸压不够，那就肯定是漏掉了，它不可能凭空消失嘛。那漏掉的话，它就有很多种漏掉的去向。那么我们这种情况下，就先把这个高压包给它拆了，高压包拆完以后就可以暴露出火花塞，火花塞再拆了，这2个全拆了，就得到了一个通往缸内的一个入口。咱们在这个入口上接出去一个压力表。
好，这个时候你开始启动或者转动发动机啊，让它这么上下这么运动，那么我就通过这个压力表就能测出这里面缸压的压力变化。如果缸压不够的话，那好了，我把这个压力表给它拆掉，给它接一个气枪进去，给它里面打气泵。比如说我打到100个 psi 或者200个 psi， 打完气泵以后，我们看这个气从哪里漏。大家想一下，它漏气有几种可能的地方。一种可能，比如说这个进气气门这块它漏气，它 hold 不住了啊。大家想一下，气门是这样的，对不对？啊，它坐在这一个缸体上，它就能把它封住。但是如果这块封不住了，气漏了的话，那么你们想想看，这个大量的高压气体从进气管路往外出的话，那你就可以在进气管路上随便打开哪个孔啊，可能是一个PCV 的管路，或者是直接把空滤打开，你都能够听到嗖嗖嗖的空气在往外跑，那么就可以在这种情况下确定啊是进气气门这儿漏气了。那如果是排气气门这儿漏气的话，也很简单，气压一打进来 hold 住，你去排气管后面啊尾气里面去听有没有嗖嗖的空气出来啊，如果有，那就可以确定了排气这儿出来了。这两个地方都没有漏气。接着往下看，之前的一期视频中咱们也讲过吧，这个活塞环啊是达到活塞和缸壁之间一个密封作用，也就是这一块。如果活塞环密封不严的话，这里面的缸压从下面走进入到曲轴箱，那么曲轴箱大家知道啊，曲轴箱和这个气门室盖里面这部分它们是相通的啊，它们都属于理论上都属于曲轴箱一部分。那么这个时候我打开这个机油加注口啊，把这个口打开，如果你能听到嗖嗖的气从机油加注口里面往外跑的话啊，那你就可以知道是从曲轴箱里漏出来的气，也就是说你的活塞环密封不住了啊。如果这几个情况都还不是，那你就打开你啊，冷车情况下啊，打开你的水箱的那个盖子啊，那个水箱盖啊，咱们也出过那期水箱盖的视频啊，把那个打开，气压一打进来，如果你发现水箱盖里面冷却液噗噗噗噗在那冒泡泡，那你就知道一般来说就是这一个缸盖垫啊，气缸的缸盖垫这个漏气了啊。为什么？因为它下面这是一个缸体，下面这是一个缸盖，它们两个连接还要保证这个气密性，那里面得垫一个垫片吧，这个垫片呢就是缸垫。那么在缸垫里头呢，缸垫的下面的缸体里面得走冷却液，有水路的冷却液，缸盖上面也有水路的冷却液，那么它们这两个之间得相通啊。所以我把这一个缸盖如果单独拿出来的话，它大概率是这么一个样子。换一支笔啊，它大概率是这个一个样子啊，可能有几个洞啊，就是3缸机吧。这是里面放活塞的啊，就扣上去是活塞对应的那几个孔啊，旁边还有好多小孔、小油路，有的是对应走机油的，有的对应是走冷却液的啊。那么你这冷却液得走吧？那么你想想看，如果我这一个缸垫，比如说这一块没密封好，那么缸盖里面的这个那么燃烧室里面的这个高压气体可能就从这一个小路径里面走到了油路或者水路里面去啊，也就是走到了这个里面去。那么这样子的话，高压气体进入了冷却液的水路，你打开了水路其中一部分啊，也就是水箱盖，那么水箱盖里肯定就会冒泡，那你就知道缸垫肯定不行了。缸垫不行，不是说你换缸垫啊就可以解决问题，因为缸垫一般来说它不会无缘无故的不行啊。缸垫为什么不行？可能你其中有一次过热了啊，发动机过热你没注意还接着开，把它给搞得出问题。那它为什么会出问题呢？因为过热以后你这一个缸体它本身表面是平的嘛，上面是缸盖对吧？我还没装上去的时候是这样，那缸体表面是平的，但你一烧的话它发生了变形，它可能缸体表面是这样的，那这个情况下你再放一个缸垫进去，然后你两个锁止，那也锁不止啊，那也会漏。所以如果缸垫出问题的话，很有可能这个缸体表面也会变形。所以说换缸垫的时候，一般呢还会检查一下这一个缸体的平整度。那么除了这种情况，当然有可能是你缸盖哪个地方裂了，或者哪里裂了，那个气体从这个裂缝里面跑进了水路啊，也有这种情况啊。不过呢，可能性比较小。一般来说呢，就是缸垫的问题啊。如果冷却液冒泡的话，那如果这几个大类你检查了都没有任何问题，那很有可能就是你的正时错了啊。如果是你的气门正时，比如该关的时候，这两个气门啊，该关谁该关谁关开啊。谁该开谁该关，这个时间你掌握不准的话，那就会导致憋不住缸压。虽然没有地方漏缸压啊，但是你该憋的时候你得把它封住啊，它封不住它反而被人打开了啊，那你这个气门正时错的话也是会憋不住缸压啊。也有可能是喷油的正时错，因为喷油正时是电脑版决定的嘛，对吧？
对吧？如果是喷油的正时错了，或者是点火的正时错的话，它也有可能导致。如果是配气的正时、气门的正时错了，那一般来说就是正时链条或者正时皮带啊，它要么是拉长了，或者是跳迟了啊，所以它这个正时不对。如果是你的点火正时，或者是你的喷油正时出现了问题，那大家要知道啊，这两个正时它是怎么来把握的？这个电脑是怎么控制的？通过什么来控制呢？一般来说，通过两个传感器，一个是曲轴位置传感器，它知道你曲轴转到了哪儿，什么时候我该喷；一个是凸轮轴位置传感器啊，这边我没细化出来啊，其实就是顶动这一个气门的啊，这边有个凸轮轴，它也有对应的啊，两个轴都有对应的位置传感器，它知道你转到哪了。一般是通过两个其中一个，或者是综合两个的数据一起啊来做出这个判断。那么你要检查一下这几个传感器有没有问题。好，那引起这几个失火最主要的吧，可能的几个因素呢，咱们都说完了。那如果你的车遇到了失火的情况啊，你想要自己 DIY 初步先排查一下的话，那其实也是可以的啊。如果你有一个初级的这种 OBD2 的读码器的话，那你直接可以读出啊哪一缸具体是什么故障码，你就知道是哪一缸在失火了，那你去检查哪一缸就可以了。但如果你说你没有这个读码器啊，那其实也没问题。啊，如果你的车已经就是突像拖拉机一样非常的不稳，抖动非常剧烈的话，那80%可以确认呢肯定是失火了。但问题是你不知道哪缸失火嘛？那怎么在没有读码器的情况下知道哪缸失火呢？啊，其实呢也不难啊。那在这里呢，我们重新画回去啊，这边呢还是一个火花塞啊，它上面呢是一个高压包啊，点火线圈。它点火线圈受电脑控制的话，肯定有几根线连进来，那这几根线上呢肯定有一个接头。你这个的很有灵性啊。那我只要挨个的把这个接头，把这个点火线圈的接头拔掉，我就可以判断哪一缸在失火啊。比如说现在这个车非常抖啊，哒抖得特别厉害。我先把1号缸的接头啪拔掉，一拔掉发现，哎呀，好像抖得更厉害了，抖得更狠了。那我把它接回去，我就知道1缸肯定没问题。接下来2缸拔掉，哎呀，又变得抖得特别厉害，抖得更厉害了，接回去2缸也没问题。3缸的时候，我把它一拔掉，发现没有任何变化。没拔之前它是这么抖的，拔完了它还是这么抖，那我就知道肯定是你3缸正在失火。为什么？因为这个发动机这么抖，肯定有1个缸不再出力。那我3缸，我给你拔掉和不拔掉，我把你废了和把你不废，这个发动机运行状态没有任何变化，那我就知道哦，你3缸肯定原来就根本就不在工作，所以我拔掉你对这个现在这个现状的发动机没有任何改变，我就知道了是3缸在失火。那不管你是用哪种方法啊，最后你只要知道了具体哪缸是失火，咱们就可以着手开始排查。最简单的大家都能做到的啊，不涉及任何配件的购入啊，就可以效果立马见分晓的，就是对调每一个缸之间的火花塞和高压包。咱们刚才说了啊，3缸啊，我们是这个，假设我们是3缸在失火啊，是这一缸在失火。那么好，我现在大概画一个这个俯视图啊，你们把发动机上面的一个塑料的盖子给它拆掉以后，你们大概能看到的就是这样的啊，是吧？大家差不多。为什么我又冲着3缸画了？啊，这边呢一般会有一个小的10毫米的螺丝啊，给它高压包固定上，是吧？啊，这是一个直列4缸了啊，假设这是排气塞啊，这是进气塞。好，你们这么看吧，接头差不多在这个地方是吧？线出去，接头在这个地方线出去。好，刚才咱们说了1、2、3、4是3缸在失火，那么这种情况下，我就把3缸的10毫米卸掉，把这一个高压包拿出来，这么高压包拿出来以后呢，就看到一个圈圈，圈圈下面就是火花塞了，再把火花塞也拆出来，是吧？两个都拆出来了，再把随便挑一个啊，比如说1号，我们肯定知道1号缸是好的，把1号的也拆出来。1号缸的火花塞和高压包和3号缸的火花塞高压包，我给它对调的装回去啊，重新这么装回去。1号缸的到了3号缸里，3号缸的到了1号缸里，我还是用刚才你的方法去测，看现在发生缺缸、发生失火的这一缸有没有改变。如果这个时候发现，交换完了以后还是3缸在失火，那就说明你的火花塞和你的高压包是没有问题的啊，不是它俩的问题，是其他的问题。那至少在失火，咱们最常见的失火的故障的起因当中，最重要的2项就被你排除掉了。
但如果你运气不错的话，发现换完以后3缸不再失火了，失火的变成1缸了，那恭喜你就找到答案了，要么就是火花塞，要么就是高压包了，肯定是它俩之中哪个零件是有故障的，所以才出现这种情况。那具体是哪个呢？也很简单嘛。刚才咱们说的是2个一起掉，那现在别2个一起掉，一个掉呗。我现在只掉火花塞过去啊，发现只掉火花塞过去的时候，故障也转到了1缸，那就知道是火花塞的问题啊。如果没有，那我再换一个，换回来重新只掉高压包，只掉高压包过去的时候变成了1号缸在失火，那就是高压包的问题。那我们就可以去买配件了，买一个高压包或者买一个火花塞，或者你当然也可以4个全换啊，也没多少钱。因为为什么教大家这一个排查的一个小技巧呢？就是因为不能说绝大部分嘛，大部分的情况其实一个缸失火的话啊，这两个配件出问题的概率呢还是不小的。如果你的车刚好就是它俩谁出问题的话，你就可以完全不用去修车店，通过自己的手段就可以把它从诊断到确诊到最后换件维修全都一条龙自己搞定啊！你只需要去买个配件和一些最基础的工具就可以了。即便你是一个完全没有任何工具储备的人啊，干这个活所需要的所有工具啊，从头开始都买的话，我给你算了一下，一个10毫米的套筒拆这个螺丝，对吧？剩下这个都可以拿手拉出来拔出来啊，再加一个机轮扳手和一根接杆，然后再加一个拆火花塞的专用套筒啊，差不多也就这样了。全部加起来可能70、80块，100块钱就可以搞定。那如果说你排查完了以后发现这2个都没有问题啊，不是它俩的问题，那就要从我刚才讲的所有细分的分支里面找了。就是他们其中的一个，那样的排查啊，那些故障的排查的话呢，可能就会比较复杂一点，需要的工具呢也就更多一点啊，不是这么简单就可以做到的啊。那就像我在视频开头的时候说的一样啊，我在这边呢就不展开说了。如果大家对这方面内容有兴趣的话呢，你就留言吧，或者是弹幕告诉我，对吧？想看的朋友如果多的话呢，咱们再接着做啊，不管是在白板上做，还是去实车拿一台车去给大家测，都有可以啊。具体呢就看大家的反响。好了，那其实内容呢讲到这里讲得差不多了啊，我这个板书非常的清晰啊，大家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对吧？最后呢我再多说2句，之所以做这个系列的视频呢，其实主要是想给一些有 DIY 欲望的朋友呢一些参考啊，这是一方面。另外呢，最主要的呢还是给广大的车主朋友一个对车辆故障码的这一个基本的概念啊，你不用真的会去修会去诊断，但是你基本的常识呢还是得有的啊。你就像我比如说我不太懂医学，对不对？但我至少知道了，如果我生病了，我不能乱吃药啊，我要去看医生。那太多的朋友私信问我了啊，我发动机的故障灯亮了啊，我现在呢去换了个火花塞，那为什么换完以后我的灯还是亮的呢？啊，这就很迷惑，你知道吗？这就好像有人在路上你看到有个人晕倒了，然后你就疯狂的给他灌诺氟沙星，然后你还疑问为什么我给他灌完了诺氟沙星他还没有醒来呢？那么发动机的故障它灯亮了，它可能的原因就像人晕倒一样，它可能的原因可能有成千上百个原因会导致它晕倒，会导致这个发动机亮故障灯。那具体是什么故障导致它亮故障灯，需要你来读码器读出来它具体是什么码。我这几个码还只是关于失火的，它还有一大堆，有的可能跟发动机本身的机械性能毫不相关，比如说跟排放相关的，对吧？甚至有的时候你加油的时候油箱的油盖没有拧好，它也可能亮这个发动机故障灯啊，你光靠猜是猜不出它具体原因的。而即便你读了码，你知道故障就是失火确定就是失火导致的故障灯亮，你也不能直接换火花塞对不对？我讲了这么多，大家也知道了，可能导致失火的原因是非常多的，是需要你进一步排查做测试去确定的，而不是靠猜所以大家不要去迷信什么大师他只听你口头描述就可以准确的判断故障，可以100%判断故障，这个不可能就算你是再厉害的医学专家医学大师，你去看病怎么着，你最起码的血常规要做一下吧CT 你得照一下吧，但你医生然后根据你血常规的报告 CT 的报告，然后进一步结合你的情况来判断你的病情。发动机也一样血常规照 CT 其实对应的就是发动机上的读出故障码，在没有任何测试结果和报告为依据的前提下，你做出的正确诊断，那只能说明你是运气好当然话也不能说死一些特定年份特定车型的车呢，它的确有它就是非常出名的故障也我们称之为通病，这个可能这些毛病太普遍了普遍到我可以闭眼诊断，你告诉我就知道是什么情况，那么这种情况除外好了，那么今天咱们这个板上读码的节目呢就到这里大家记得给我点赞关注有什么想说的呢，给我留言或者弹幕告诉我我是11磅小老虎，我们下次再见，拜拜。